美股暴跌警报，多空蓄势待发，周三即将变盘。12月美股走势如何？兄弟们好，欢迎来到阿财惯时。周一的盘面看似风平浪静，实则杀机四伏，主力资金已经在暗中疯狂调仓，几十亿的筹码在水下换手，就为了周三那一场即将到来的大屠杀。为什么明明是利好股价却先涨后跌？为什么有的票出了利空，反而有人在吸筹？想在这个修罗场活下来，就把耳朵竖起来听好了。今天阿财带你扒开庄家的底裤，看看他们到底在怕什么，又在贪什么。我们先来做个全局扫描，看看昨晚这仗是怎么打的。标普和纳指昨晚收盘都是小幅下挫，整个大盘红多绿少，这叫什么？这叫暴风雨前的宁静。你看那个热力股，只有能源板块还亮着一点绿光在死撑，其他的科技巨头都在缩着头做人。为什么？因为10年期美债收益率又抬头了，直接捅到了科技股的肺管子上，这就像是在给市场抽血。但这还不是最要命的，最要命的是所有人都在等周三那个老头子鲍威尔的讲话。现在华尔街这帮人已经把降息25个基点的预期像嚼烂的口香糖一样吐掉了，早就没味儿了。现在的焦点是大家都觉得鲍威尔这次要搞事情，要进行鹰派降息。什么意思？就是降是给你降了，但嘴上全是狠话，还得吓唬你明年1月份不降了。主力这是在提前避险。不过阿财，我要告诉你们一个内幕逻辑，别太把鲍威尔当回事，他现在就是个即将离任的看门大爷，他的话语权正在被稀释。真正的大佬是谁？是特朗普身边的那个影子主席哈塞特。市场现在的聪明钱盯着的不是鲍威尔的嘴，而是哈塞特的脸色。哈塞特今天在 CNBC 放风了，说特朗普马上要公布一堆利好经济的消息。这是干什么？这就是在提前给市场打强心针，专门用来对冲鲍威尔周三可能泼出来的冷水。这就是神仙打架，我们散户千万别站错队。说到这，肯定有人问了阿财，那现在的 AI 还能不能搞？我看消息满天飞啊，听好了，这正是我想说的重点。现在的 AI 板块正在经历一场政策层面的换血。你看昨天特朗普那个帖子，他说本周要针对人工智能发布单一规则的行政命令。兄弟们，这可是重大利好，这意味着以前那些各个州乱七八糟的监管要被扫进垃圾堆了，联邦层面要搞统一审批。这背后是谁在推？是那个风投大佬 Mark Andreessen， 他早就跟特朗普吹风了，说美国 AI 基建太慢，再不加速就要被中国反超了。特朗普这人你知道的，最听不得输给别人，所以这一波政策绿灯是实打实要给科技巨头松绑。这对于那些手里有硬科技、有算力的公司就是冲锋号。但是这里有个巨大的坑，你们必须注意。就在昨天市场上突然传出一个惊天消息，说美国商务部要开放英伟达 H200 芯片对中国的出口。这消息一出来，英伟达股价像打了鸡血一样直线拉升，结果呢，很快就被按下来了。这就是典型的消息式陷阱。兄弟们想想，如果这事是真的，那绝对是大利好。但为什么主力不趁机拉涨停？因为官方还没回应主力在试盘，他们在测试这个位置的抛压重不重。现在的英伟达虽然站上了月均线，看着挺漂亮，但它上方还有50日均线压着，在没突破那个位置之前，所有的拉升都可能是诱多。主力没那么好心带你发财，他们是在等周三的确定性落地。所以对于英伟达，我的指令很明确，别看到新闻就高潮，等它站稳50日线再去测试200阻力位的时候，那才是我们进场抢肉吃的时候。如果你觉得英伟达这波操作已经够骚了，那你还没看到更刺激的。有些股票明明出了天大的利好，股价却直接跳水给你看，这才是庄家收割韭菜最狠的一招。不知道这个逻辑，你多少钱都不够赔。咱们接着来看这几个具体的战场。先看那个博通和甲骨文，这俩货马上要发财报了，特别是博通，现在成了新的隐形冠军。最新的情报显示，微软正在跟博通秘密谈判，要搞定制芯片，专门用于 AI 数据中心。这可是抱上了最粗的大腿啊！博通现在越来越像那个卖铲子的人，地位稳得一批。但是财报前夕，主力往往会借机洗盘。你要是现在无脑梭哈，万一财报出来，主力借力好出货，你就得站岗。所以盯着周四盘后，这波波动绝对小不了。再看看那个标普500指数，今天回踩了10日均线，期权市场的那些老狐狸们已经在下注了。他们预计周三利率决议当天，日内波动会有 1.3 啊，兄弟们，对于大盘来说，这就是暴涨暴跌的剧本。这说明什么？说明周三那天绝对是大起大落，心脏不好的千万别乱动。现在的行情是由量化机器人和对冲基金主导的，他们就是利用这种波动来回格。你以为那是趋势，其实那是他们在做 T。不过有个好现象，阿财要提一嘴，上周五标普500平均指数创新高了，市场广度在变好，不再是只有那7个巨头在涨，小弟们也开始跟上了，这是好事，说明大盘的基础在变厚。但是现在的指数卡在关键转折点，所以周三之前，阿财不允许你们任何人轻举妄动。纳指那边就更磨人了，简直是在演戏。
上面那个缺口死活不补，为什么？大资金没钱吗？错，他们是不想补，因为一旦补了缺口，马上就面临前高阻力，拉太快了，散户都跑了，空头也进来了，主力反而成了接盘侠，所以他们现在就是控盘，像磨刀一样慢慢磨，边走边看。这种走势最恶心，但也最安全，这是典型的强势洗盘，只要不跌破50日线，这就是在蓄力。来阿财再给你们揭秘几个个股的鬼故事，看看那个迈威尔科技直接跳空暴跌，为什么？因为 Benchmark 那个分析师发报告了，说他把亚马逊未来几代的 AI 芯片生意搞丢了，输给了台湾的世芯。虽然公司上周还嘴硬说没断单，但分析师认为那是旧款，还在出货，新款早就没戏了。这就是典型的罗生门。在这种时候，咱们散户千万别去当判官，别去赌谁在撒谎。既然有苍蝇，那肯定有缝，避开这种有争议的老二，去抱紧博通这种老大的大腿，这才是生存之道。还有那个 CFLT 今天暴涨29%，是不是很诱人？传闻 IBM 要花110亿收购它，你要是已经持有的，赶紧止盈跑路，别等着最后确认消息出来主力出货。要是没持有的，别去追了，这种并购案变数太大，别为了那点鱼尾巴把本金搭进去。最让人生气的是那个美国最大的清洁能源公司，明明宣布了跟谷歌、Meta 这种巨头合作的大利好，未来要建那么多数据中心和电厂，结果呢？盘前涨了一点，开盘直接跳水收盘，还跌了3，惊不惊喜？意不意外？这就是我常说的利好出尽是利空，主力太坏了，借着利好消息把筹码倒给散户，这种票长期看逻辑没问题。毕竟 AI 镜头是电力，但短期内估值太高了，主力就是要借机杀估值，咱们别在这个时候去接飞刀，等它跌透了估值合理了，那时候才是我们进场捡代写筹码的机会。最后还有那个华纳兄弟探索公司涨了4多，现在它是香饽饽， Paramount 想买它奈飞，也想搅局，但是这里面有政治大戏。特朗普说了，他不待见奈飞，如果奈飞要买它，就要查反垄断。要知道特朗普那个女婿的公司还在给 Paramount 提供融资呢，这摆明了就是自己人的生意，这不仅仅是商业并购，这是政治站队。这种票后面还有好戏看，但也是神仙打架，咱们看戏就行，别轻易进场被误伤。好了兄弟们，总结一下，现在的市场就在等周三那一声枪响，无论鲍威尔说什么，无论哈塞特怎么对冲，决议日之后必有大行情。如果是向上突破历史前高，那就别犹豫，直接上车，那是趋势的力量。但如果是往下砸，千万别急着去抄底，那可能是个无底洞。先在场边看几天戏，让子弹飞一会儿。这几天我们的策略就是4个字，多看少动，不要频繁操作，不要被量化资金左右互搏给骗了。真正的猎人是在猎物最放松警惕的时候扣动扳机，而不是在暴风雨里乱开枪。听懂了吗？我是阿财，带你用数据看穿庄家底牌，不做韭菜做镰刀。兄弟们记得订阅点赞，咱们明天见。